临行时，张菊生很高兴地送我们到2楼楼梯口，恰好该馆交际科科员，外号交际博士的黄景完上来，菊老就说：“景完，你带我送送。”景完本是我的老友，他问我：“你今天怎样坐到菊老的桌上吃饭？有什么大事情商量？”我说：“有一部中医书稿要卖给你们。”景完说：“那你真是运气好，每逢星期三馆外的特约编辑，如西医于云秀、程汉章，要是也在做的话，你的事就多少要受到阻碍了。”出门后，谢立恒老师约我当晚到马上侯酒店饮酒。晚上见面，他开口第一句话说：“稿费每签字3元，是商务印书馆对学术著作的规定数目，这是没有商量的。按当时普通书店或报馆稿费每签字约1元，但是你这部书中的彩色图画花了不少钱画成的，怎么你就答应他不计稿费？这是你让步的太快，吃亏大了。”我说：“这部书只求其能出版，已属生平大幸，何况是由全国最大的商务印书馆出版，即使吃亏些也无所谓。这件事要不是老师帮忙，我是不得其门而入，所以我要提出500元来孝敬老师。”谢老师一边瞎酒，一边摇头说：“你这部稿子照我推想，至少要请8个人帮助你工作，图画和摄影部分又要花许多财力人力。要是能在5年内完成的话，那么你所收的9600元，不但毫无尽意，还怕有亏本之余。”说毕，他连饮了2杯酒，叹了一口气说：“从前我编《中国医学大词典》，因为那时我是馆中的编辑，只收月薪，不收稿费，驻编的有12人，历时9年之久，而且有2个得力的同事驻编，为此辛劳过度，都在半途期间死亡。照商务方面的成本而论，你的稿费实在太便宜了，所以你送给我的酬报，我是不能收受的。”我听了他的话，一则以喜，一则以惧。喜的是签约成功，惧的是不能如期交稿。我们师生2人酒醉饭饱之后，就到大世界诗迷摊去打诗迷，结果赢了几包香烟，方才分手回家。隔了半年之后，商务印书馆5000工人大罢工，而且一罢再罢，罢到张菊生亦无办法，总经理也辞去了，由原任东方图书馆馆长王云武来继任总经理，提倡科学管理方法。不料工人的气焰更胜从前，又因为闸北一场战火，把商务印书馆的工厂都烧了。王云武立刻采用快刀斩乱麻的方法，把5000工人全部解散，同时把营业部编辑部对外一切合约宣布无效，已付的定洋不再追回。我收到通知信之后，再一查合同，果然其中有一条定明在天灾人祸无法抗拒时，合同可以随时取消。于是我的医药巨著一场好梦全部成空了。黄景完，1894至1965，别号新村，上海人，书业专科学校毕业。光绪33年1907考入商务印书馆为练习生，后任韩芬楼编目、书业商会图书馆负责人及商务印书馆业务经理，上海图书馆协会发起人之一，著有《儿童读书指导》和《青年问题指导》等。挫折横生，工作不辍，我订成合同要开始这件工作之时，曾去拜访丁福宝先生，要他提供一些意见。他说：“这是你终身的一件大事，时间不妨暂定为10年。稿件看来要随着你编辑过程一改再改，
可能要一稿4、5次也说不定。于是他就把如何编纂的意见很详细的提出。他说：“你先把稿样做好，我帮你一次次地修改。”我就照他的办法去做，随时的去请教他。同时我告诉他我和商务印书馆签订合同的经过。他拍案长叹，连说：“大错，特错！你这一回要受到合同的束缚了。即使你花了10年功夫完成全书，恐怕还有束诸高阁永不出版之虞。”我为之愕然，问他何以说这句话。丁翁说：“商务印书馆每出一部书，要经过编辑委员几次审查，各委员都要加评语，只要有2、3人指出里面稍有瑕疵，那么已购之稿即不会出版。商务印书馆为了要到各省推销教科书，不受阻力起见，凡是有人做好了书，无法进入商务的门路，都托各省教育厅厅长或是教育部部长，甚至政界要人写信介绍，商务印书馆就不论书的内容好歹，一律照收，付款如仪。但是这些书稿十部之中，难得有一部出版。”丁翁又说：“商务印书馆编辑委员会的审查老爷权力之大，无与伦比。要是多数没有意见，只要有一个人提出些少问题，如涉及政治上的问题以及在传统上的见解，凡是能引起读者争执的话，就搁置起来了。”当时胡适之著成了一部《中国哲学史》上册，原稿是由蔡元培交给张菊生的，审查委员审查了6个月，有3个委员批了存疑2字，意思是说里面的问题太大了；一个委员批了似曾相识，意思指他这书与日本书颇有雷同之处。陆尔奎批了一句无下册立不堪行，就因为这些阻碍，胡适之的这部书稿搁置多年并未出版。但是为了蔡元培的面子，稿费早已付清。胡适之知道了原稿被搁置，由梁启超出面向商务印书馆交涉，编辑部还是不买账。后来胡适之大红特红之时，张菊生会同董事高孟旦，不顾编辑部的反对，径自出版。因为只有董事才具有这般超越一切的权利，中国哲学史上册才能面世。他叙说：“你的《中国药学大词典》虽说是馆方请你编纂的，但将来稿件交出之后，编辑部委员中只要有一个人批上2个字或一句话，你这本书也永不能出版了。何况高孟旦自名是个新派人物，他最反对中医。高孟旦是郑振铎的岳父，他认为运铁桥编的小说月报太旧了，批了一张条子，是用郑振铎为小说月报主编，运铁桥多年的心血即废于一旦。所以即使过了编辑委员会一关，恐怕高孟旦一关也不容易过去。再说吧，商务印书馆的股东夏氏、夏翠芳、夏小芳父子，鲍氏、鲍贤昌、鲍贤亨兄弟，高氏、高凤池、高孟旦等，这3大家族是商务的大股东。张菊生不过是客卿地位，所以你这张合同脆弱得很，将来稿费9600元可能会全数付给你，正式出版的希望是很渺茫的。我听到这里，手脚都发冷起来。不料丁翁又问我，当时张菊生问你的学历时，你有没有说出姚公鹤是你的国文老师？我说过。他听了又拍了几下桌子，连说：完了，这件事永不翻身了。